蛋含有丰富的蛋白质，是人类最常食用的食物之一。实际上，地球上有许多卵生动物，它们生出的蛋也千奇百怪。下面就为您盘点世界上最奇特的5种鸟蛋。1. 兰博基尼，这是一种原产于印度尼西亚的超级大乌鸡，从头到脚，甚至连内脏也是黑色的。最奇葩的是，连下的蛋也是黑色的，是一种十分独特的印尼美食。2. 儿苗蛋，这种鸟蛋经常能在高档餐厅的菜单上找到。儿苗是一种类似鸵鸟的大型鸟类，它的蛋几乎是鸡蛋大小的10倍，一个蛋就足够烤制一个蛋糕。3. 鸵鸟蛋，鸵鸟蛋是这个地球上最大的鸟蛋，每个重约 1.5公斤。它们富含维生素和蛋白质，并且含有2000卡路里的热量，还能拿来做工艺品，有很高的收藏和观赏价值。4. 知更鸟蛋蓝，知更鸟是一种十分漂亮的小鸟，有棕色的羽毛，基本都生活在美洲。它的蛋是蓝色的，十分罕见，科学家也不明白它们的蛋进化成蓝色究竟有何作用。5. 海鸽蛋，这是一种生活在悬崖边的海鸟，它们的蛋是圆锥形，非常尖，并不是常见的椭圆形。科学家分析，这可能与它们的生活环境有关，能够避免鸟蛋从巢穴中跌落。